土豆子，你要是像我这么做呀，嘎嘎飞米饭。今天呢，咱们做一个肉末土豆泥。首先呢，还是按江湖规矩盘点一下所需要准备的食材。去皮洗净的土豆子准备几个，然后呢，准备点香菜段，还有洋葱丁。这个洋葱丁啊，切成指甲盖大小就行，也可以给它换成大葱。但是呢，我还是觉得洋葱啊，做这个菜效果更好。瘦肉或者五花肉末，这个呢，愿意吃多放，不愿意吃少放。最后呢，咱们再准备一段香气酱，然后呢，咱们把这个土豆子给它改到切成大片，薄一点，这是得呢更好熟。咱们切好以后呢，给它装入盆中，然后呢，起锅点火开干。首先呢，咱们蒸锅烧水，水开以后呢，咱们把土豆片倒入锅中，上屉蒸15到20分钟。土豆片蒸好以后呢，咱们给它倒入盆中。这个时候呢，大家伙先别着急怼咕它，咱们呢向盆中加入一点盐做底口，加个3分口。之后呢，少放进那搁一点味精，这个呢不喜欢可以不放。随后呢，咱们找个趁手的夹巴刺给它怼咕稀碎。在盆中给它捣成土豆泥以后啊，咱们把之前准备好的香菜段和洋葱丁给它倒进去，然后呢搅拌均匀。然后呢，咱们就把拌好的土豆泥啊给它装入盘中。这个时候呢，大家伙会发现这个土豆泥扁扁瞎瞎的也不好看。咱们这个时候呢，像这式的拿双筷子给它四外圈呢抿一抿，这式的呢抿的一道道沟，一个呢是给它塑塑形，再一个呢这式的、更好挂汁儿。这个时候呢，你是想整成泰山的形状还是珠峰的形状都随意。最后呢，咱们给它中间呢捅个洞，这样式的呢为的是让这个下边的土豆泥啊存一点弹药，能更好的袭击你的胃。土豆泥做好以后呢，咱们放在一边，然后呢咱们重新起锅，向锅中加入少许的底油。之后呢，把之前准备好的肉末啊给它下入锅中，在锅中扒拉几下子给它炒至变色以后啊，咱们把香气酱给它下入锅中。随后呢，在锅中简单的撅咕几下子爆个锅，然后呢向锅中啊加入少许的清水。因为土豆泥中有盐，咱们又做个酱汁儿，所以呢不用搁盐，咱们直接往锅中啊搁上一点糖，之后呢咱们再搁上一点味精，这个呢不喜欢可以不放。这个光靠酱啊颜色有点不足，咱们呢再往锅中少点一点的脑抽，咱们呢随后向锅中加入少许的水淀粉给它勾个芡。水淀粉下锅以后呢，咱们小勺在锅中一顿快速的搅和，给它打匀乎的把芡汁儿，然后呢咱们给它整到像这个粘度，就可以把这个汁儿啊给它均匀的浇到土豆泥上面。把汁儿给它在上面浇匀乎的以后呢，咱们要是有条件的话呀，再往上撒点葱花，这样式的呢颜色更加好看。咱们这个时候呢，一份非常好吃又下饭，做法简单的肉末土豆泥制作完成。这样式的呢，咱们整上一口，这小味儿那是相当的哇塞呀。